2025年4月11日，應熱心華僑林永義先生與其夫人林董秀玲女士誠摯邀請，澳洲華人餐飲業商會一行前往廣東江門新會，展開了一次富有意義的文化與經貿交流之旅。此行旨在加深海外華人對新會的了解，推廣當地具代表性的陳皮文化。林永義先生旅居澳洲多年，事業有成，但始終心繫故土。他長期關注家鄉建設，不僅出錢出力，還積極牽線搭橋，推動家鄉與海外的交流合作，深受鄉親敬重。在林氏伉儷的精心安排下，澳洲華人餐飲業商會會長帶領10多位會員一起參觀了新會羅坑著名的林氏家廟，了解當地宗族文化與歷史傳承。林氏家廟歷史悠久，是新會地區重要的文化地標之一，也是林氏族人精神凝聚的所在。林永義多年來多次捐資維修祠堂，致力於保育家族文化，延續鄉情血脈。商會代表團也參訪了羅坑醫院，了解當地醫療條件發展現況。林永義先生曾多次資助醫院改善設施，提升醫療服務質量，讓當地居民感受到實實在在的福祉。無論在文化、醫療、教育等方面，林先生都積極貢獻，體現出一位海外華僑對家鄉深厚的情懷與責任感。最後亦有多位會員亦跟隨林會長捐款給醫院作為修改服務用途。本次交流之旅亦重點推廣新會陳皮文化，介紹陳皮的歷史、製作工藝及其在飲食健康中的應用。澳洲餐飲業界代表對陳皮文化大感興趣，並表示未來希望將這一中華傳統引入澳洲市場，促進中澳餐飲文化互融共通。林永義先生的熱心與遠見，不僅贏得鄉親們的高度讚譽，更成為連結家鄉與海外的重要橋樑。他詮釋了一位華僑對家鄉責任，亦為家鄉的發展注入源源不絕的動力。